聊天室，不要闹，好棒、哦！不要在那边说，嗯，怎么娘娘今天没有聊天？今天我们就是一个兽人 feel， 兽人有在聊天的嘛？我看一下我个人，哎、欸，有没有人要送我头部啊、颈部啊、肩部啊、手指啊？手指真的很缺，可以送我吗？我今天开台没有要干嘛？我是有挑战的，不怕他，我就是站这么近。他怎么在扁我？哎、欸，我后面有人在扁我！你看，哎、欸，不慌不忙，惩戒他！哦，不要后退，往坦那边走，是不是？我紧张啊！你先不忙，不用害怕，不用害怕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是你干嘛？我会，我补得到，好不好？他们是不是不信任我了？我没有装忙，我打得很认真欸，毕竟我开台也是有点小忙的，好不好？好，你被睡了齁，没关系啦齁。欸啊，我怎么解？我不开啊。没有，那个是接你自己。亡灵意志是接你自己。不是，没事没事，忍耐。哦哦哦哦！我的解半天。等一下齁，把这台星光就来救你了啦。别怕别怕，我刚刚在研究东西啦。意外也是会发生的啦，有没有复活之术、欸？等一下没有补了，忍耐，等一下上盾上盾上盾啊！等急急，来不及了！啊！等一下等一下，又有人要死了，信我一把，可以。我刚刚问哈，忍耐是不是要疯了？他就说还好，我给你看一下。忍耐说，我野外也是这样死，而且还没有人复活。哦、oh, ，三舅的时间开台，我在上班，要怎么敲爆？放心啦，晚上就让你敲爆啦。今天你不看标题先，顶住顶住！我等一下等一下，我没补到自己，我没补到自己啦！要跳哦，要跳过去。看我的，嘿、欸！看我的，嘿、欸！嗯，靠，你是个高手。嘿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问的也太多了。坦克掉下去了。哎、欸，阿妮怎么下去了？敢不敢跳远一点？开台好有用，好多人教我哦。聊天室不愧你们就是个宅宅。哎、欸，毛东。避。嘿，消失不见。他们看不到我，不是啊，你已经看不到我啦，各位。我要挑战二十小时吗？我也不知道我要挑战多久。是要挑战不洗澡不睡觉吗？哎，不洗澡这么简单的事需要挑战吗？狙啊！我按掉了。啊哈！五百。虚报，真的假啦？但是不是说什么要有精神什么的？你不是说要有精神的吗？你现在就有精神了？不是啊，虚报怎么办？是不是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哦，有了啦，有了啦，这样就有了啦。哦呦，好燥哦！有，我刚刚在看我的那个交易，又看到他被睡。你是不知道他们多想要被睡吗？哎、欸，我刚刚是不是先打他了？他要闷他是不是？对不起啦！他要闷他，就我就先打他。妈，他这样，他压起来了吗？还是他已经受不了跟我打副本了？这个是怎样？虚还不虚？力量不用，耐力精神要虚吗？虚，好虚。我成功了吗？狙了啦！